原来他在出生的时候，他是李妈妈第三个女儿。他出生的时候因为难产，应该是位子不正，胎位不正，脚先下来了，所以下来的时候下不来，下不来，所以医生去拉了他的脚，拉了他的左脚，就下来之后那个整个脚是脱臼了，小婴儿哎 ，baby 的时候就脱臼。脱臼之后，因为他都 不太能走路，所以他两岁的时候就去动过一个很大很大的手术，是直接把那个脚踝的地方打那个钢钉进去。两岁耶，然后他必须在床上躺很长时间，再接着练习走路。所以他的二姐讲说，对于我妹妹能够在舞台上又唱歌又跳舞，他们都觉得是奇迹。对，因为他的脚是先天有这样的一个缺陷，这是第一件事情。第二件事情，其实他去年在排舞的时候，就因为可能是摔伤了，所以他的髋关节位移。